观众朋友们，大家晚上好，欢迎您收看中超联赛第八轮比赛的直播。我们今天呢，将为您直播的是广州恒大淘宝在主场迎战上海绿地申花的这场球。由于下周中呢有亚冠的比赛任务，所以呢，在中超本轮的比赛当中，几个下周要参加亚冠比赛的球队呢，就提前到周五来进行比赛。我们今天这场球呢，是邀请到了工队工作长来的演播室，工作长待会儿会和我一起为您解说和评论。那么这场球呢，广州恒大淘宝在主场对上海绿地申花。上海绿地申花周中也打了足协杯的比赛，而且上海绿地申花周中的足协杯比较辛苦，他去到丽江，客场和丽江飞虎打了一场球，虽然赢了，但是丽江那比赛场地因为海拔比较高，再加上上海绿地申花和山东鲁能的比赛是延期了，所以对申花来讲现在是连续的打客场。对，工人，您觉得这场比赛又来到了炎热的广州，对申花来讲可能是挺困难的比赛吧？没错，另外申花呢？这个赛季啊，这个在人员使用方面呢，还并不是太宽裕，得心应手。再加上，咱们现在可以说在中超身价最高的特维斯啊，来到球队以后，跟球队的磨合，包括他个人状态的表现呢，还没有完全达到一个最好一个时期。嗯，上海绿地申花队在周中的足协杯的比赛当中是客场3-0击败了丽江飞虎，得以晋级下一轮。但是比赛我们都知道，在丽江客场比赛的球队啊，自己都会带着这个便携式的氧气瓶上去。没错啊，因为丽江的海拔大概在2400米左右，哎，比昆明还要高，还要高。所以连续的又征战，从丽江又飞到广州，广州又比较闷热潮湿，这个对于上海绿地申花来讲确实太辛苦了。那广州恒大淘宝队呢，在过去的三轮中超当中是取得了3连胜，这一下使得他们重回积分榜的榜首。但是他们目前和广州的另外一支球队广州富力队积分是一样多的，他们并没有积分上的优势，只是小分上的排在了前面，所以广州恒大还是寄希望于能够在尽早的这个状态当中就能够确立领先的优势。没错，这个赛季大家知道，给广州恒大呢，这个高层呢给恒大队定的指标呢，是在所有的各项这个各线在这个竞技场上都要夺冠啊。这是刚才看积分榜啊，两支广州球队同积16分啊，积14分的有上海上港，山东鲁能积13，河北华夏幸福12分，北京诸葛公安11分。上海绿地申花目前排第7，它是积10分啊，跟榜首的两支球队是有6分的分差。不过呢，申花现在是少踢一场，因为申花在主场和鲁能的那个比赛是延期了，要延期到9月份去进行。那观众朋友们在观看我们今天比赛直播的同时呢，也可以有参与的方式，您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这个二维码，下载 CCTV 5的手机客户端，您就可以及时收看中超赛事的精彩进球。比赛很快就要开始了，我们马上进入双方上半场的较量。好，您现在看到的现场信号呢，是来自广州的天河体育场。广州恒大队在最近的两个比赛当中呢，都将坐镇主场。今天是在主场面对上海绿地申花，而在下周的周二，他们在主场将要迎战亚冠联赛小组赛的最后一个对手，也是对他们来讲的一场生死大战。对阵韩国的球队水源蓝翼队，广州恒大要至少确保在主场的一分才能够稳获小组出线权。是啊，如果输球的话就比较危险。这个赛季咱们中超的球队代表中超参加亚冠级球队啊，在竞技场两个双线作战表现的这个竞技水平啊截然不同，跟前两个赛季有所不同。比如说现在在这个广州恒大在积分榜上，在中超积分榜占据第一位，而在亚冠咱们目前保证三支球队出现，还有出现可能性的三支球队当中呢，恒大呢这个组呢是，很多还要存在的很多的未知数啊。恒大要最后在一轮的这个，对水源三星的比赛当中啊，要取胜啊，甚至只要打平，才能出现。而这个上海上港跟江苏宁啊，已经锁定了一个出线的名额，而只是上港呢是看要最后一轮两场比赛的成绩出来以后，到底是以第一的身份还是第二身份获得小组出线权。如果上港呢以获得小组第一身份出线呢，可以避开两支中超在淘汰赛这个第一回合呢就出一些这个碰撞的这么一个局面吧。没错，
苏宁那边呢已经锁定了一个小组第一的名额。上次苏宁一共是提前两轮锁定小组第一，上海上港是上一轮提前从小组出线，只不过还需要最后一轮来确保小组的这个位次。上海上港的最后一轮小组赛是要去客场，在遥远的悉尼挑战西尼巡游者。嗯，那么这场广东恒大淘宝主场和上海绿地申花的比赛很快就要开始了，这是一个周末，现场来看球的人数还是挺多的。下周二还将在这个体育场，广东恒大淘宝将迎来水源来意。对，好了，观众朋友们，双方的比赛已经开始了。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央电视台为您现场直播的2017赛季中国平安中国足球协会超级联赛第八轮的比赛。由于下周有亚冠的比赛任务，所以呢，几支参加亚冠的球队的比赛在本轮都是提前到周五来进行。广东恒大淘宝在主场迎战上海绿地申花。广东恒大淘宝目前是中超的领头羊啊，它积16分，以小分的优势压倒了同城的另外一支球队广州富力，排在第一的位置上。上海绿地申花此前积10分，排在积分榜的第7。不过申花目前是少踢一场。嗯，他们上一轮和山东鲁能的比赛，因为虹口体育场之前遇到过一些事故，所以呢，无法进行比赛。而这场球也是申花连续的第5个客场比赛，对，应该说是很辛苦、很艰难的一个赛程。哎，你看恒大今天搭的两个中卫是这个张琳芃在右。啊，冯潇霆在左，右边位应该王尚元啊，应该是梅芳，梅芳没有被紧急黄牌停赛啊。今天是把张琳芃放到了中卫的位置上，王尚元和邹正在两个边后卫。今天恒大的首发队员当中呢，还有小将温家宝，38号，嗯，他是出现在中场的边路。双后腰还是郑智和保利尼奥，前腰高拉特，顶在最前面的是郜林，温家宝和7号阿兰是分居在两侧。嗯。好球啊！这个球是郜林头球点回来，跟上的王尚元射门打偏。王尚元也是刚刚解禁复出，之前的比赛当中是吃到了红牌，所以停了一场。上场刚开始，广州恒大的第一次射门。而上海绿地申花今天的首发是这样的，门将是广州的旧将李帅啊，李帅今天也是回到了天河体育场面对旧主。同时李建斌也是广州恒大的这个之前的球员，他今天也是面对旧主。今天上海绿地申花的两个中后卫就是李建斌和陶金，王林和百家俊分居两侧。中场呢有37号孙世林、13号瓜林、10号莫雷诺、28号曹云定。顶在最前面的是17号马丁斯。上海绿地申花队在首发的边锋的位置上还有一个小将36号刘若凡。嗯，这个小家伙出生于1999年啊，就刚刚18岁。嗯，非常年轻，我们可以关注一下这个小队员的表现。今天呢，上海绿地申花的双后腰是孙世林和瓜林。莫雷诺是打前腰，孙世林刚才拼抢的时候踢倒了郜林。在广东恒大方面，郜林也曾经效力过上海绿地申花，所以对郜林来讲也是面对旧主。所以你看今天绿地申花在外援的人员这个使用上呢，中场瓜林啊、莫雷诺，前场的马丁斯、特维斯啊，这位身价最高的这个赛季的这个球员呢，今天并没有首发。这也是特维斯在前几轮比赛乃至上海绿地申花唯一打的一场这个亚冠的啊淘汰赛，在主场啊，在主场啊，这个输给了这个西尼流浪。所以呢，特维斯那场比赛，这场比赛表现的并不是很抢眼吧。所以现在在人员使用方面呢，可能他们对马丁斯在从上个赛季良好的表现来说呢，对马丁斯使用的更为放心一些。嗯。特维斯的这个腿部的伤势呢，也影响了他很长时间了。嗯，邓巴巴上个赛季这个严重受伤以后，马丁斯逐渐的这个调节在锋线上这个进攻包括进球的啊大梁，而且这个队员呢，马上能够顶替了这个
邓巴巴在锋线上的这个单箭头的作用。当然是邓巴巴是相当于一个高点一个支点，而马丁斯大家知道是一个速度奇快冲击力极强的这么一个外援。现在邓巴巴已经这个去了土超的土超去去土超效力了。王上元高林这个转身还是相当霸气的，不过李建斌在防守他的时候注意力很集中，对高林的特点他也很了解。没错，郑智正拿球之后，看这个保尼奥呢从后插上，哎，莫雷诺还是具备很好的脚下控制球的能力。白家俊，白家俊和曹云定都是从根宝基地啊培养出来的年轻球员，然后他们又转回到了上海绿地申花。这两个球员的同一时代球员啊，长期从小呢在一起长大生活，而且在左路这个通道，这个两个队员呢相互之间位置啊能够很好的相接，有很好的配合的默契性。王善元今天是来打这个广州恒大的右边后卫的位置，就做手上拉人的动作。现在曹云定也进了里皮国家队这个大名单，而且在左边路的位置，他是比较擅长于他是右脚主导右脚从左路呢向里走向里内切向里突破射门。这是广州恒大淘宝队在本赛季的中超当中的第五个主场，那么前面四个主场三胜一平，平是广州德比当中平了复地，其他的主场2-1胜了中赫国安，3-2胜上港，2-1胜辽足，最近的34个主场19胜15平，还没有在主场输过，这是两个多赛季了，对，哎，这是小将温家宝，哎呦，这个球其实传得很不错，包到前点的应该是郜林郜林启动的这个包抄的距离离成名有点远看到文家宝的一个传中的球，哦，是说自己的传中，这给恒大机会了，交给阿兰再传，哎，又尴尬了。阿兰这个球呢是斜传到远端，但是郜林那边步点没调好，球还没出界。文家宝，郑智，高拉特，哎，这个球郑智给的不错，高拉特也是步点没调好。恒大呢刚开场险些捕捉对手传球失误的机会恒大也是知道争取呢抢开局到奠定好的局面以后为下周二能够这个有更节省这个体能来打这个韩国的首元三星争取还是奠定一定基础。那后来大家经常去广州这个天体中心现场直播其实这个主场的氛围相当的好。周正今天出击走边后卫，亚宝拿球，突然就启动。还没有出界。对方两个人夹着他。王林。前场的阻截。这点时间李春花的后防线比较被动，自己的后防线处理球不是很干净。其实中场的外援呢像瓜林莫雷诺都具备很好的控球的能力，再加上当箭头这个快马马丁斯如果这个三个外援配合上呢，还能给恒大防守体系呢造成一定的威胁。大家都知道瓜林和马丁斯都是前国米的旧将。没诺，这两球广州恒大的这种压制力非常的强。上海绿地申花看看反击能不能打成，传得不好，太轻了。这是反而让瓜林把球抢到了身前。曹云定面对王上元，打开角度打门，
州恒大、淘宝和上海力军申花呢，这都是在咱们中超球队当中比较崇尚进攻的球员。不管是从内援到外援，这些队员的技术风格还是比较鲜明的。其实恒大呢，这几个赛季在中超跟亚冠积累的经验使他们面对任何的这个对手都有足够的信心。转身就是一脚，这个球打在李建斌的身上在反抢的时候犯规。格拉特今天状态调整的不错，很兴奋。这一次呢，他是反抢的时候撞倒了孙世林。辽宁沈阳开心现在的辽宁沈阳开心这支球队呢，这个赛季呢，在人员方面呢又有所在转会市场上输入方面呢，又是像孙世林现在转会到了上海力申花，而边后卫呢郑涛现在转会到了重庆当代力帆。对阿兰的防守还是贴身紧逼，包括刚才李建斌呢对郜林也是严加的盯防。他回撤到中场的时候，你看李建斌还是能够跟出来，但是现在郜林撤得大的时候，到了防守三区，两个中卫肯定要把自己的位置要占好。两支球队呢在周中都进行了足协杯的比赛，广州恒大也是一个客场，他们在客场2-1战胜了中乙的球队梅县铁汉生态，晋级到了第四轮。上海绿队申花也是一个客场，他们客场3-0胜了丽江飞虎。但是比较起来，广州恒大去梅县的这个客场就这个旅途可以忽略不计。对，如果说从上海到丽江的这个距离来进行比较的话，所以这场比赛广州恒大有以逸待劳的这个好处。对，同时呢，对梅县这支球队是一支中乙球队，恒大的外援呢得到轮休。大家知道中乙呢是没有外援的这个配置的，而丽江飞虎现在是咱们看这球是中甲，中甲队中甲的外援呢现在是变成跟中超上场的名额三人次是一样的。所以申花的莫雷诺跟瓜林那场比赛都带队参加三大比赛，虽然赢的比分比较轻松。恒大呢还是稍微在这场比赛当中是2-1客场赢了这个梅县这支球队，那场比赛打的相对还是比较艰苦一些，但是刚才说了是恒大的外援得到了轮休。在足协杯的比赛当中，申花是派上了瓜林和马林斯，莫雷诺休息，但是另外两位都没有休息。保利苗，郜林领开，最后这一脚射门没有控制好，他背转身拿球之后，把球斜向拉开射门角度，这一切做得还不错。最后射门这一下，踢刺了，踢到了外脚背。陶金在防守他的时候，事实上已经身位上被甩在了后边。邹正，郜林越位，三天之后在这块场地上面对水源蓝翼的比赛，这个球从这个角度来看的话还有可以商榷的地方，因为柏家俊的位置拖得比较靠后。斯科拉里昨天他在来到天河体育场参加赛前新闻发布会的时候呢，因为他的车好像没带车证，被天河的保安给拦在了门口，后来沟通了一番才得以进入场内。可能还是刷脸不能刷脸
逐渐呢，立体声这边呢啊，减少了这个后防的失误啊，控球权增加一些。这样的话呢，恒大会削弱一下恒大的这个持续进攻。管理大的右边后卫的位置。要换人了，要换人了啊！这也是开场踢了一刻钟左右，这应该是王寿廷该把二十三岁的小将给换了，可能要把这个刘若凡给换下来。99年出生的小将，好球，这球传得不错，停的也不错，打门，哎呦，打在了立柱上，这几乎是一个可以破门的机会，非常漂亮的一个传球，好像就是刘若凡传的呀，刚才给莫雷诺传过来这一下，但同时要把他换下了，王寿鼎上场换下刘若凡，这是之前应该就已经计划好的。一行一射，莫雷诺打的还真是吃的部位很准，啊，这球啊，这个曹云定这是球衣破了，所以需要换一下。我们来看，这球传的真好，莫雷诺当然停得漂亮，随后的射门也非常的精准了，可惜就是打在了立柱上。险些在客场率先破门了。五号王寿挺上场换一下36号刘若凡，刘若凡下场之前的这个左脚传球还是确实非常的漂亮。是犯规，但是呢，向前输送的这球力量稍微有些小，会有不好接。犯规的是孙世林。随着比赛的进程啊，恒大队员呢还是尽可能的，一个是控制好局面啊，争取更快的过程得分。否则的话，咱客队呢，一个是适应了啊这个客场的比赛的环境，再有呢，下周中咱们谈到亚冠这场比赛呢，对恒大是至关重要。因为这场比赛，刚才谈到了三支参加中超的球队，只有恒大现在的形势啊，他还没有小组出现确定出现，其他两支球队都已经小组出现了，但是江苏苏宁易购啊，现在在主场暂时0-1落后于延边富德。所以说，看看这个。这个在中在这个亚冠啊，今天两轮获得小组第一啊，在中超赛场上，这个赛季江苏呢反差太大。是，这轮他们是坐镇主场比赛，也是和我们给您直播的这场比赛同时间开球。广州恒大这边也换人，换下小将温家宝，换上16号黄博文。两个小将呢都是前后差不多时间下场。对，你说贺老师，咱们感觉啊，这两个小将，尤其温家宝在上半场开始阶段左边路突破和传中啊，还是表现得很强，有威胁啊。现在这么早把他换上了，而且你看，要说储存能源跟这个队员体能的话，可以适当的让温家宝这场比赛多打一打。这只是个建议啊。是，刘若凡呢在下场之前最后一脚传球还差点形成助攻，其实也不错。当然呢，你想广州恒大在主场迎战上海申花，这种比赛是中超当中的重中之重，可能教练员身上的压力也都非常大。莫雷诺周中的比赛他是休息了，
应该是莫林来发吧。瓜林呢有一脚定位球，但是他右脚一般在中路啊或者偏左边的位置，右脚他打合适。啊，你看不是莫林诺，哎，真是瓜林。那这球他是传还是打？有威胁啊！点不错，嗯，这是裁判应该是越位，这个球是找到王寿挺这个点。上个赛季曼萨诺对王寿挺的使用啊，并不是啊、给予太多的机会、嗯、啊。当然这个赛季，王寿挺完成续约以后，能看到这个赛季出场的次数明显增多。因为王寿挺是一个后腰，是一个防守能力比较强的这个队员，嗯、由他上场换下刘若凡呢。也是上海绿地申花队在这个客场比赛当中一种心态的写照。嗯，刘若凡是一个边路的攻击型的这样的队员，把他换下来，撤下一个边锋，换上一个后腰，上海绿地申花在这个客场比赛当中，波耶特应该还是采取了比较稳妥的这个中场的布阵、嗯、这样的话孙世林、王寿挺、瓜林这三个人都是拦截和防守能力比较强的。对，就刚才你看孙世林两冰球的时候都能看他的身影，而且上去的都有200%的力量，这需要这个有时候在后腰段需要这么一个相当于这个清道夫的这个角色，对啊，拼抢这段下脚一定要狠。到场边去换了一件球衣，但是他的这件球衣被拉破。球转身要能过去的话，太漂亮了。郜林、哎啊，他想用胸口挺给队友、嗯，没成功，还有机会。这阿兰，哎，看能给出来。好球，后点点过来，有了，摆渡、嗯，有了、哦、球进了。你看这个球线路非常清晰。哎清晰，保利尼奥把球包抄打进空门，1-0。刚才申花那个球呢打在立柱上，但是这边反过来，广东恒大的球进了，比分就完全呈现了两边走的态势。主队现在领先。嗯，其实刚才说恒大的整体防线有点乱啊，堆在一堆了。这是球传到了，你看阿兰迪欧传的很聪明啊，他找的就是后点。你看保利尼奥早就在启动啊，他有一判。经常现在保利尼奥呢，就是现在已经不是两个禁区端的八号角色了，他经常扮演的就是后插上，嗯，相当于这个前腰啊，相当于九号半队员在禁区里边后上，经常有这个得分。是。啊、他现在不是 B to B 的球员，不是禁区到禁区，他是底线到底线，全场覆盖。郜林刚才这个球头球摆渡这一下非常清楚，嗯，因为在那个位置呢，没人看守他。但凡这个队员心里稍微毒一点，想要投球攻门的话，都会直接把球顶到头门、嗯、但是那个球直接攻门的话显得角度有点小，嗯，比较偏，但是再往回一摆渡的话，基本上把对方的防线完全就给扯开了。从阿兰的控球，包括刚才王帅元在他外侧的这种插上，把对方一个边后卫给带开，导致阿兰能够转过身来传，这一切都配合的相当的完美。嗯，当对手现在对恒大的锋线队员隔夹防范的时候，这时候就看出保利尼奥突然后插上的得分的这个重要性。瓜林来踢这个前场的定位球，
两球的保护，越位越位了。广州恒大在本赛季开始之初是遭遇了一个魔鬼赛程，他的联赛前四轮对阵的对手都非常的强，而且中间夹着两轮亚冠的小组赛，在那段时间广州恒大他还是受到了这个魔鬼赛程的影响。那段时间他国内的战线和亚冠的战线呢双双出击，但是队员就感觉比较疲劳，再加上斯科拉里不太喜欢轮换，所以他那段时间的成绩一般。他曾经在中超当中是排在第一集团开外，但是经过最近的联赛当中三连胜拿到九分，他迅速的又回到了积分榜榜首的位置。如果在下周二的这个亚冠的小组赛的比赛当中主场能够保持住状态，最终从小组当中出现的话，应该说恒大是度过了本赛季开始之初的这个难关。但是还要看下周二的这个状况。其实水原三星这支球队啊也并不好打。当时贵州人和呢在参加亚冠赛小组赛的比赛中啊，当时贵州人和啊就跟水原三星呢在一个组，这个队呢就是比较是打得比较硬朗，作风顽强，防守很稳固，尤其他客场啊，在客场的啊这种韧劲儿啊确实不好打。莫雷诺，虽然莫雷诺个子大，他步点找得好啊，动作还是很协调的。这边在无球状况之下犯规，裁判判了犯规，但是瓜林在投诉，觉得是不是要给恒大的防守队员吃一张牌？主裁判是关兴。博伊特这边也在投诉。现在在指挥自己的队友，前面的人墙要挡住对方直接射门的这条线路啊，这个点到了，进了这个瓜林的这个远程领球的，退的跟人墙一样远啊！哎呦，进了，还真是进了！哎呀，真是到达一个距离，他有一脚这个啊。这个球之前，曾诚已经告诉自己前面的人墙啊，要把直接射门这条线路封死，其他的角度由自己来。但是没想到瓜林这个超远距离的任意球直接轰门，还依旧是射穿了曾诚的食指关，从他身下钻进了球门。对，场地有点湿滑，大家知道在恒大的主场比赛当中，恒大呢是他有两个浇水步骤，一个是在双比赛开始前一个小时浇点水，然后就准备轰动之前，然后呢比赛开始有20分钟，双方球队退回自己的休息室，哎呦真是割一下场地湿滑没有抓住啊，开赛前再浇次水，他水浇的比较透的，尤其上半场，再加上贺老师你也知道广东比较潮湿的季节啊，这个草皮要加上水的话呢，浇透水的话呢，会球速会走得很快。是，刚才这个球呢，瓜林打的质量非常高，他把球严格的压在了草皮上，这个球是在草皮上蹦跳着，蹭着这个草皮，就是龚指导刚才说的，草皮如果比较湿滑的话，这个球速就越来越快，每一次落地都会更快。奔着曾诚就过来，而且这个球带着一点点外脚背的弧线。曾诚想要侧身倒地下来用身体封堵的时候，已经有点晚了。对，所以他没有完全压住。这个球如果知道球速来得这么快，这么难对付的话，可能拿脚挡都更好一点。对。而且这个球啊，发力和球啊，这个运动的这个。原理来说呢，一个是场地湿滑，当你把球压在身下，或者说不是用手挡，用身体挡的话，正好跟球在一个垂直线上的时候呢，身体有接触，还会跟身体的摩擦加上地的摩擦，让球向它顺的方向
这个力量跟速度再一个提速，这就是说很容易当守门员脱手，或者说从腋下滑下啊，滑过去。所以这样的话呢，守门员一定要保守点的话，给他挡在身前啊，挡身前，不要压在身下。因为压在身下，你动作稍微慢一点，就像刚才那个球一样，这个球就会钻过来。对，就甚至可以说，有的时候这球要到你的身下或者手下，这球要停住的时候，你反而是你这一压啊，把它给它挤向。像顺的方向再往前会有一个挤压的这么一个力量。好球，这球上的太猛了，结果被曹颖缓过来。不过传中球找的是前点的马林斯，并没有成功。在下绿队申花客场将比分追平之后，看看双方怎么来调整心态和技战术。现在在中场的这种对话还是强度挺大的。对。孙世林和这个王寿挺搭档的两个后腰啊，现在刚才换人太早，还没有这个王寿挺没进入状态，在可以说在陶金啊和李建军身前呢，又筑起一道屏障啊，双后腰这两个队员实际的他们的特点都是要防守啊，防守要强于他们的进攻。当然而且还有瓜林的，对啊，你这样的话呢，可以把瓜林给解放出来，和这个莫雷诺马丁斯，甚至加上曹云定，在锋线上啊，比如说组织起一个三叉戟也好，或者加上曹云定在边路突破，能够边中更好的结合。北家俊，这个球是进攻队员的犯规，张林鹏是想绕前防守。在背后推了底下，这边又传到很到位，邹正挑，稍微大了点，可以这么打，内心没有出界，瓜林，哎，三个外援联系起来了。马雷斯把球护住，转过身来，再给想要给这个孙世林的时候，保雷尼奥回来。好，马雷斯抢的也是非常的积极，甚至这个球横趟的这一步有点远了，差点丢掉。传递配合，好球，左脚传球的质量不高。哎，孙世林这个小，孙世林这个选择差点出问题。陶云定拿球反击，中还是比较空，还速度非常快。张振鹏过来，黄博文也退回来协助在中路防守。其实现在能看出啊，把王寿鼎换上去，王寿鼎上去啊还比较慎重，这有点就要犯规了。其实你刚才看那个曹宁往前突，就看见这个马丁斯啊，中间有一个接点。当然现在莫雷诺呢，中场现在打的相当于啊这个一双四二三幺这么一阵型。莫雷诺位置不要靠右啊，靠右可能右侧呢往中路靠，往左侧接应呢这个距离比较远一些。现在广州的天气还是比较闷热，还没有完全进入夏季啊。但是你看队员的面部表情啊，跟身体上的汗液，这场比赛呢，双方体能会这个双方的这个队员啊，会体能消耗是比较大的。
郝云病的身体呢，完全是面对着球，没有做好传来准备，还是也是阿兰的手上要推防工作。而且阿兰这个球刚才顺方向，他拿左脚去处理可能更难一些，他拿右脚是脚弓还能直接端向球对，刚才可能脚步没有倒开好啊，他要是能够倒在这个左脚的离路腿，右脚可以腾空，哎，腾空起来了。曹云定，好球啊！好球，右脚做得漂亮。马丁斯第一下没停好，啊，他第一下停的不是很利索。我刚才，但是恒大今天右边路这个防守其实问题还是挺多的。对啊。王少廷里头做的还是很漂亮，嗯，赶紧回防，这是机会。门将没出，哎，这个球门将再出一步的话，其实高拉特都没有这个射门的机会。嗯，但是李帅可能还是稳妥起见，他怕出来，扑得太狠会被过掉。不过高拉特最后这脚射门的角度也没打开，正好是打在李帅防守的线路上。哎，互相之间都太熟悉了，对，李帅也明白高拉特的一些特点，所以这一步我要是出得狠的话，万一高拉特再往外边顺势一趟，有可能会被过掉。点边，王少廷，直接打标门雷诺这点。个人感觉今天恒大好像这个攻防转换的节奏不像以前那么快。嗯，啊，是不是现在队员呢在还是在寻找机会控制比赛节奏啊？再加上确实。现在申花的中场，你看三个防守型的后腰，是啊，让恒大想中路啊，像以往呢打的那么往里渗透直传球啊，机会会减少啊，可能这影响恒大这个提速的一个主要原因吧。申花防守的时候，四五幺的阵型，中路三个人，嗯，中场中路三个人，就是这三个后腰，然后曹云定在左，莫雷诺退到右边去，这三个队员在中场中路确实是让恒大在向前渗透的时候会遇到很大的阻力。不要捞地，哎，这个在脚，这个步点倒过来了，嗯，停得非常漂亮。然后停，哎，这个传的不是很好，直接传给了保利尼奥，郜林。四十六有经验啊，不然你保利尼奥是这个球可以走，人留下，否则的话摆脱他一下，直接面对进攻方向。王伦。可是，哎，申花回撤的比较大啊！现在防守体系，一个是位置之间保持的好，能够对上人的话，哎，这球郑智呢控制的时候就犹豫了半天，到底是往里走还是往外走还是回传，他自己可能一直在犹豫，最后选择了往外走。往外走这一步呢，又跟队友完全没想到一块儿。刚才这个王硕林给马林斯给的很好，但马林斯你看脚底下调整，这前两步有点啰嗦。球一直趟的不合适，所以给了冯潇霆可能多半秒往回撤的时间，冯潇霆这一撤就管用。最后高拉特可能还是想把球给搓起来，但是踢到了地上，踢起了一块草皮，球呢没有被搓起来。所以刚才李帅啊，他出击的这个时机啊，可能这个选择的不是太好啊，但是他的选位和最后采取的这个防守行为啊，弥补了他第一次这个出击啊，嗯，这个时机的掌握，时机的这个不是很好。哎呦，保罗呢，这个球打的应该，一会儿换个角度看看，应该偏的不是很多。也是利用前方队友的跑位，把面前的后卫线往回扯回去了半米，嗯，所以他就有机会起脚了。那保利尼奥正好的状态，这个巴西国家队肯定要很这个在最好的时候来召唤的。嗯，而且现在咱们中超很多比赛的一些场次啊，巴西国内呢也有这个电视台啊直播。嗯，中国跟巴西是这个星球上应该说地理位置相距最远的两个国家，这种情况之一了。对。
咱们这边晚上7点多时间啊，时差那边早上7点多8点时间，相差12个小时13个小时左右的这个时差，而且呢是南北半球东西半球都正好相对。没错，基本上咱们开玩笑说，咱们往脚底下打洞，穿过地心，那边出来就是巴西，那不是完全这么精准啊，大概是这个意思。所以说呢，其实这两个国家理论上来讲地理位置太远了，对，怎么才能把这两个国家的足球通过文化呀，通过各种这个方式来结合起来。看周正，哇，这莫雷诺只要滑铲啊，封堵周正传球时间啊，起到的作用。我觉得周正这边呢还是比较聪明，传球传好球都有危险。可以谈到直播，咱们在巴西那边的朱远志同行也谈到，向前看这球，这没闪开，还有机会，两个人架的，两个人架的。所以巴西早晨时间的直播时间，看瓜林躺地可能哪儿也不行了，身体感觉别扭啊。就是刚才是不是跟格拉特对抗这一下受伤？瓜林周中客场在丽江的这个比赛也没歇。反正刚才用手摁着自己的大腿后肌群，要是这样的话可不太好啊。要是腘绳肌这个位置可不是件好事情。队医上来看看情况，就是这次对抗吧。你看王林先防着，瓜林回来，应该急停的时候就觉得不对劲了。这个坏人呢，会造成一个被动坏人，是上一局上上半场就用了两个坏人名额。回头先布置一下场上的防守，先布置一下。因为马上要防对方的一个角球，哎呀，巴西那边啊，直播中超的比赛，应该在早晨8点左右的时间呢，跟那边咱们的专业人士啊，通外沟通啊，在早晨之间没有其他的赛事直播，所以在那边呢，中超的收视率啊，受欢迎程度相当高，哎，相当高。哎呀，要换人。本来波耶特的想法呢是让这个小将刘若凡先打一打，打个15分钟左右，把王寿挺换上去打这个三后腰。在客场面对恒大的时候，这个方式是比较符合逻辑的。但是现在三后腰之一瓜林受伤，如果要换人的话，看看他怎么选了，是继续保持这个状态呢，还是说，调整一下攻守的这种平衡度。好在王寿鼎跟孙志林这两个后腰啊，这个硬度够。我们就看接下来波耶特怎么来调整，我看看能不能把接下来这个加上上半场伤停补时大概有5分钟时间啊，给他顶过去啊。中场这个换人的这种想法会好。这球，还有这个王林在后点受到干扰，所以他球的力量顶得比较大。外围再组织，再传进来，还是角球。这段时间比较危险啊，是比较危险，因为瓜林不在啊，少一个人呢。而且大家要知道，在上半场结束之前，让任何一方啊得分，对球队的影响是比较大的。是。因为你中场还要进行调整，而进球领先这一方呢，下半场的主动性呢更高了。哎，瓜林是暂时回到了场上，不知道下半场能不能坚持。至少这个上半场还有剩下一点点时间，要咬牙坚持完。瓜林在防守保利尼奥，没出来。哎，瓜林，莫雷诺，莫雷诺这个球也是没调好。
这个球想要传一个快速的低平球，但是没有过前点，这瓜林有点问题，还是不行，瓜林有点问题，这腿不是很给力，可能他就坚持到上半场结束，是吧？看看下半场怎么调整了。瓜林要对裁判员的这一次判他犯规不是很满意啊，在表达自己的情绪的时候可能有点过激，被主裁判，哎，这个牌是给谁了？给郜林了。嗯，显示的给郜林啊。犯规是保雷尿犯的规，啊，确实是背后勾了一下。他对裁判判他不太满意，嘴里说了点什么。主裁判可能应该是给保雷尿一张黄牌，这字幕可能有点问题吧。林啊，要打门吗？传中球的质量一般。林要转过身来，前身后，哎，推人漏。瓜林现在腿跟不上了，没办法啊，吃到了黄牌。我估计瓜林应该要被换下，就是在中场休息之后。看恒大能不能把最后这个上半场最后的第五球机会给他利用上啊！郜林的这个腿的伤势导致他已经跑不回来了。我感觉吃力的是小腿啊，他应该是这个左腿的小腿。只好从背后推倒了高拉特。跑动起来一瘸一拐，而且能够看出来吃力，有一只腿当立足的时候，他已经不敢用力蹬地了。恒大队上场比赛最后关头的一个前场定位球，这个任意球罚完，基本上上场就要结束了。比分现在暂时是1-1，这个还有威胁的。如果黄博文罚的，他还有一脚直接打的这个定位球的功底，是又能打又能传。队友做了一个手势，嗯，前点混战，没办法射门。哟，马丁斯突了，裁判还要给一次反击。哎呦，还后边。哎呦，王上元最后的一关，王上元选择了犯规，一张黄牌。马林斯真快。不过上半场的比赛应该也会就此结束。你看他启动这一步，包括他球跟人跑动距离间距啊，黄博文在身后想勾他一下都没踢着。王少元是最后一关，如果他再不犯规的话，马林斯一旦趟起来，面前就是一片开阔地。啊，阻挡犯规，裁判给了王少元一张黄牌。上海队的申花还有一个定位球，不过这个时候比赛上场的时间已经基本上耗尽。这几队比较远，估计啊传也没时间了。啊，瓜林。现在瓜林受伤，他发力打也打不了。这刚才这个球，恒大几个队员都已经心里动了同一个念头，就是战术犯规，一定要把他阻止下来。如果黄博文那脚背后扫到的话，这张黄牌就是黄博文了。但是呢，黄博文没有扫到。王上元那儿就不能再出任何纰漏了，因为他是最后一个防守球员。瓜林还是要打呀、瓜林心想，反正我下半场也不踢了。你看他不敢发力了。哎呦，还真有威胁、有没有？我还进了！我的瓜林，你看，哎呦，马林斯的补射太快了、像一道黑色的闪电一般。瓜林这个球已经不太敢发力了，但是呢，他打出来的球还是让曾诚很难办。对。很别扭的一个扑救。无论如何，这球啊，就是超过了伤停补时两分钟，裁判因为他要完成射门啊，裁判肯定要完成最后完成这个进攻。这次进攻他要让他终结。哎，结果这次进攻的终结是一个进球。上海绿地申花在客场2-1，将比分反超。这个球呢，人们之前一直在想的是广州恒大能不能在最上半场的最后关头能够有进球，没想到却演变成了失球，
这上半场的一波三折，你不能说这瓜林呢是啊，好，前面有一个干扰是吧？打的是谁腿啊？垫了一下折射，让曾诚啊、哎、第二下不就啊、哎、只能挡了。曾诚第一下能够挡出来已经很不容易了，哎，自己的队友这大腿一垫，把这个球蹭的稍微有点变线，曾诚一扑，但这个球你同时必须得惊叹马丁斯的速度太快。对，二比一在客场反超。啊，进球以后这小范儿这的啊，能看出马丁斯的身体的这种爆发力。好，这个时候上半场的比赛结束了，瓜林下半场应该不会让他继续坚持了。但是呢，拖着一条伤腿完成了防守之后，还能有一个助攻，嗯，这个确实是意外之喜。对于上海队李申花来讲，他如果早点把瓜林换下来，可能这一切都不会发生。但是呢，当时波耶特想的肯定是不指望瓜林在进攻方面再有任何的建树，可能就是你要咬咬牙把上半场坚持完。但是这个结果，上半场的结果确实让客队非常收获了意外之喜啊。主队现在中场更衣室要做出一些改变了。上半场结束时的比分是广州恒大淘宝在主场1-2暂时落后于上海队李申花。大自然创造奇迹，你负责记录奇迹，探界者带你探寻奇迹。强悍背后的强悍，十米中级 SUV 雪佛兰探界者，雪佛兰梦创未来。壳牌洁净超凡洗涤，源自天然气制油技术，激发引擎超凡表现。壳牌洗涤合成油，中超联赛官方合作伙伴，超凡表现不惧向前。带你去看月亮，陪你去故事发生的地方，因为有了你和你，世界越变越大。全新 Jeep 自由光，专业级高端中型城市 SUV。怡宝携手 CCTV 五，邀您共赏精彩足球赛事。只有纯净的内心，才能让我们发现真正的自己，走向大美的天地。心纯净，行至美，怡宝。北京现代携手 CCTV 五，为您带来顶级赛事转播。全新悦动，越来越心动，北京现代。男人就是要敢脏，无惧邮购，无惧污浊，即使深入毛孔深处。全新妮维雅男士水龙卷洁面液，革命性液态配方，深层清洁，如你所见，毛孔倍感净透。妮维雅男士水龙卷，毛孔清洁新革命。7平米，变出大卧房，变出游乐场，变出储藏室。不要想变就变，想走就走，7平米大享受。启辰 M50V 全新上市，东风启辰。全球举杯共分享，青岛啤酒邀您共赏精彩足球赛事。全球举杯共分享。全球举杯共分享，青岛啤酒。我相信，融为新能源的智慧之心，足以互联城市便捷与田园诗意。荣威 ERX 五插电混动互联网 SUV。水中贵族，百岁山。
让内心的力量化为前行的动力，让挑战的激情成就每一次的超越。全新景逸 S50 携手 CCTV5 为中国助威。东风风行携手 CCTV5 为中国助威。前行的路岂能一成不变，换新自我，越享幸福。全新锦逸 S50 新生代悦享中级车，东风风行，匠心营造，雪花纯生，匠心营造。杯共分享，青岛啤酒，7平米，变出大卧房，变出游乐场，变出储藏室，不要想变就变，想走就走，7平米大享受，启辰 M50V 全新上市，东风启辰。好了，上半场的比赛结束时呢，广东恒大淘宝在主场1-2暂时落后于上海绿地申花。在上半场比赛进入了伤停补时阶段的时候，广东恒大淘宝队还有一个前场定位球的机会，嗯，而且那个定位球距离对方球门很近，嗯，是一个有破门机会的定位球，嗯，同时在那个阶段，上海绿地申花队的主力后腰瓜林是腿上受伤的，对，在那个情况之下，龚指导刚才也说了，事实上很多球迷在想的是能不能主队利用这个定位球的机会，在上半场就取得比分上的领先，因为一支球队在上半场结束时比分是领先还是落后，对于他下半场的整个战术安排是完全不一样的。嗯，但是没想到，可能所有人都没想到，最后上半场结束时比分是1-2，不是2-1。嗯，上海绿地申花又是在最后的关头，用一个定位球还是受伤的瓜林发出来的，当然呢运气也不错，防守的时候恒大的队员腿蹭了一下，对，这个球有点变线，也让门将曾诚在扑救的时候有点猝不及防，他扑出来，马林斯速度非常快，补射破门，这是上半场最后时段大概在1-2分钟之内发生的故事，这个情况就会让整个下半场出现完全不一样的变化。我们接下来呢进入中超联赛高级合作伙伴长安福特的精彩瞬间这个环节，请龚指导结合上半场的精彩瞬间给我们分析一下上半场的情况。开局广东恒大队的这个气势还是挺强盛的，对，郜林呢突在最前面，今天打的他位置更多在中路拿球，而李建斌呢也是前恒大队员，对他比较熟悉啊，贴身顶壁呢还是有一定的效果。嗯，这个是小将刘若凡被换下之前的最后一个传球啊，差点造成了破门，而且这个球传的呢这个像这个斜这个角度啊有难度。嗯，我们看这球啊，看保利尼奥的位置啊，现在他呢在禁区外围的后插上就有经常让这个高拉特跟郜林呢给他形成索球的机会，你看就郜林的这个身体的体型就传来以后就已经做好了知道啊要知道保利尼奥插上的这个位置，你看他弹球就明显的就是做好了给保利尼奥索球的准备，是啊，而且顶得非常舒服，对，配合的线路清晰，给同伴索球的这个位置啊都是刚才贺老师用两个舒服的字来形容，马上，瓜林这边呢还以颜色，利用他这个重炮手的，这个定位球的功底，打的这个球我们看是啊，从地面人墙啊排三个稍微有点少，但是这个距离啊是常规的排三个人墙可以，但是你看他打了一个正脚背发力的时候，球插的曾诚面前有两次弹地，没错，所以我们谈到这大家都知道在，天河的天体。赛前呢是要浇水的啊，水还是浇的比较透。长石花，这个是王寿挺给马丁斯的做球，无论如何冯潇霆啊，这个堵线眼铲这个倒地啊封堵还是起到作用。格拉特这个球呢想要搓起来，但是脚踢到了草皮上，嗯，把草皮掀起来一大块，但是球却并没有踢起来。对，李帅了解，对，李帅第二出击的时机不是很好，但是他利用他这个经验啊，原地站地站住封这个高拉特这个射门的角度啊，起到弥补作用。而保利尼奥更多的
在两个中卫身前拿球，还是给申花造成的威胁。哦，这是伤停补时，最后关头的进球，马雷斯确实太快了。对，而且他很有包抄的意识，就是队友射门，不管打的质量怎么样，你一定要跟这脚射门。对，你看，其实这个瓜林在最后完成这个发定位球的时候，他的发力立足腿的时候已经不敢用使劲撑地了，嗯，说明他呢是左腿的小腿啊受伤，但是他打门的时候呢，还是打着一个相当于一个贴地面的一个电梯球吧。嗯，我们来看一下总的射门次数，8-5，射正是2-3，角球是恒大有2个，上海绿队申花没有，任意球9-13。越位1-2，犯规是12-17，控球率呢？广州恒大淘宝队在主场多出10%。从这个球来看，上半场基本均势，但是呢，上半场上海绿队申花队的两次前场定位球，两次都把握住了机会，使得他们在比分上处于了领先，而且第二个进球是压哨打进的。对，这对于广州恒大淘宝队员的这种士气影响是比较大的。是啊。我们再来看一下双方的核心球员的之间的一个对比，就是瓜林和保雷尼奥。保雷尼奥上半场有进球，瓜林也有进球，而且瓜林上半场第二个球还是他助攻的。嗯，我们来看一下射门的次数，2-1啊，在这个传球次数上28-12，因为主队控球率占优嘛。对，保雷尼奥又是一个在中场拿球比较多的人，所以在这个数据上保雷尼奥是处于优势，传球的成功率也是如此。是不是瓜林要准确说呢？因为第二个球他定位球也算直接打啊，直接打的话呢，他一个直接得分，再加上这个他打个助攻，应该也算两次射门，而且两次基本打正，所以这两名高水平的外援的能力啊，在上半场有一个明显的体现，而且就是等于从后腰防守的前卫能够直接得分、直接助攻，所以现在这个他们两个这个队员呢，在球队当中，一个是中场的拦截作用，在进攻当中助攻作用，上半场呢是表现的是很抢眼的。是，那么刚才在上半场解说的时候，龚指导也给大家谈到过了，在周中的足协杯的比赛当中，广州恒大的队员呢，因为广州恒大面对的是一支中乙的球队，所以他的外援都轮休了，轮休了是一直休息的。哎，但是瓜林去到丽江的客场，在高海拔打了一场比赛。嗯，上海绿队申花的队员没有休息，再加上瓜林，现在已经受伤了，我估计下半场有可能他不能坚持比赛。所以说，在下半场双方也都各自出现了一些变数，在这种变数如何？主教练把变数转化为对本队有利的这个方向，这是中场休息15分钟主教练要做的最多的事情，就是我们在跟您交流的时候，主教练现在也在跟队员交流。对，下半场的变化特别的关键。那观众朋友们在观看我们下半场直播的同时呢，也可以继续参与我们直播互动，您可以扫描我们屏幕下方出现的这个二维码，下载 CCTV 5的手机客户端，及时收看中超赛事的精彩进球。我们稍微休息一会儿之后，来看看双方下半场的较量。从容致远，品质人生。众泰 Z700，众泰汽车 G20 峰会指定用车。前行的路，岂能一成不变？换新自我，越享幸福。全新锦翼 S50 新生代越享中级车，东风风行。林肯 MKX， 让声音从此美妙出彩。搭载 Revo 高级音响系统，至臻体验，恒久难忘。全方位智享豪华 SUV 林肯 MKX， 不凡科技，全因为你，这就是林肯之道。别人会怎么描述我们？是年少成名，还是大器晚成？是爸妈眼里的大宝，还是路人谈论的男士？被看好过，被看低过。其实我的样子从来没变过，在期待中成长，在摔打中成长，在被需要中成长，直到世界记住我的样子。男人要有男人样，大宝男士，你那瓶呢？全球举杯共分享，青岛啤酒邀您共赏精彩足球赛事。新福特翼虎携手中超，与您共享绿茵豪情。新福特翼虎，走过所有的地方，为了你能到达心之向往。
福特以伟大的 SUV 开启出色旅程，福特进无止境。在本场比赛的第二个换人，花林在上半场尾声阶段受伤之后，不仅坚持做好了防守，而且在最后一次进攻的机会当中还罚出了一脚质量非常高的任意球。这个球在飞向球门的途中呢，是被广州恒大队的防守球员，应该是冯潇霆，给蹭了一下，结果造成了门将曾诚的措手不及。曾诚在扑救的时候把球扑到了门前，跟上的马丁斯补射破门。双方在中场休息之后都是做出了调整，广州恒大淘宝这边是让刘健上场换下了王尚元。好的，随着主裁判关星的一声哨响，双方的下半场比赛开始了。两支球队现在都是用了两个换人名额。广州恒大淘宝方面呢，刘健上场换一下王尚元。刘健是可以打中后卫也可以打右后卫，对，换下了王尚元。我们还得观察一下，看看是把张琳芃拉回到右路让刘健来打中后卫呢，还是刘健直接就对位换王尚元。对，其实王尚元呢，他的原始位置啊是踢前锋的啊、哎、这一个名字进攻队员呢改造为这个边路防守队员，他是越来越往后，后来踢了一段时间的中场，对，在广州恒大被斯科拉里给调教成了边后卫。广州恒大这个赛季还引进了张成林啊、嗯、张成林也可以打边后卫打中卫。比分落后的情况之下，斯科拉里是在后防线做了一个调整，这球在前点想要投球后侧邹正，这种球顶出高质量来难度挺大的。是啊，邹正在世界杯上重伤之后现在身体的康复还不错，不过想要恢复到当时的状态呢，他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的努力，毕竟长时间没有踢正式的比赛，本赛季才逐渐的回到球队的常备序列当中。我们看到今天是一个周末，天河体育场现场的上座率非常的高。嗯，申花方面用张璐上场换下了瓜林，我们还得观察一下他们的这个人员的分配。主裁判关星把张璐和邹正两个人叫到身边，张璐是下半场刚上来的。哎，在离镜头更近的地方，保雷尼奥和博耶特两个人也达成了共识，互相打了个招呼。一个是在英超执教过，这一个是在英超效力过。主裁判关星是要采取坠球的方式来恢复比赛。你看从现在的情况来看，应该是刘健在打中后卫，对，把张琳芃又拉回到了右边，这个其实是一个加强进攻的举措，因为王尚元呢他毕竟助攻能力不如张琳芃。嗯，冯潇霆，哎，但是你看冯潇霆上这么大啊，无论如何要小心马丁斯。马丁斯在上半场有次反击的机会，造成王善元吃牌，这也是可能是斯科拉里换他的主要原因之一。他这球点回来，哎呀，再给格拉特、嗯，格拉特传，这球想传向后点，但是传的不是特别的好。百家运解围之后角球，
上半场在定位球角球定方当中，主要是瓜林来盯这个保利尿，现在我们看看啊，变成莫雷诺，莫雷诺身高有优势，但是保利尿他这种啊跑位啊身体对抗能力，啊越位了，给球越位，头球蹭下来之后跟上的一脚射门，助理裁判举旗了。保利尿呢，他的身高并没有绝对的优势，但是他在运动过程当中这种寻找落点的能力比较强。再有他身体对抗啊，身体对抗，一种这种主动身体对抗，包括身体他的这个力量还是有优势。是。张璐上场之后呢，也是出现在中场的中路，这样的话中场现在是孙世林、王寿挺和张璐三个人。百家军和曹云定两个队员呢都是一起长大啊，生活习性啊球风啊都很熟悉。冯潇霆上抢球断下来啊，但是给队友的时候力量用的太大。冯潇霆现在啊作为中后卫经常上抢成功之后，而且带球突进，这个是在国际上一些优秀的中卫优秀的球队当中经常能够看到的现象。是啊，就是可惜传给王寿挺传的有点大，张璐上场之后还要适应一下。张振鹏回到右路，这样可以解放他，让他多上去进攻，无论是射门还是传中，张振鹏在右路还是威胁挺大的。马丁斯，这张璐他边路也可以突一下，布朗大队已经是在联赛当中三连胜，最近的三连胜使得他们摆脱了积分榜的追赶者的角色，回到了榜首。刘健，好球！格拉特传的稍微有点早啊。王林的速度很快，草皮是比较软的啊，队员在一做动作的时候就容易把草皮给掀起来。孙世林，但是申花现在的阵型有点像是4-1-4-1。孙世林是单后腰，好球，王世林这球传得不错。马丁斯有点犹豫了，球还没有丢，哎，在忙乱之中是不是手球了？张林鹏想要找后点，这个球太靠近门将，现在恒大打得有点着急呀。对，而且现在恒大的整体的年龄结构在中超呢应该是有偏大啊，体能的状态呢对他们啊，现在这个逐渐随着年龄增加呢，这个也是现在是他们球队存在当中的主要一个问题，是他的控制力下降和这个直接相关。越位还是越位，同时面临双线作战，再加上老帅斯科拉里在人员这个轮换当中啊还是做得不够。哎，王寿挺刚才在对抗当中啊是被郜林的髋关节撞在了腰上，裁判是示意王寿挺要到场边去，因为只要队医进场那么受伤队员是一定要退出球场，在等到主教练主裁判的这个示意之后才回到场上继续比赛。短时间内保利尿已经有过两次越位了，冯潇霆防守的经验非常丰富。
后场的直接那种起开车之啊，来之打呢，并不是恒大所擅长的。莫拉特，这球是想直接射门了，这角度打门确实有点高级。进行沟通，现在大家手上都只剩下一张牌，两支球队都是如此。张璐在拼抢当中受伤，是一个灯塔。其实把比赛的持续性啊和这个转换节奏放慢持续给它掐得啊断断续续的，是立即生涯队员呢，在比现在尤其是比客场比分领先的情况下，是最愿意啊看到这种场景。哎，嗯，莫拉特。给阿兰，克拉特这个球是用外脚背顺过去的，所以角度并不是特别舒服。黄博文，张璐把球给断了下来，前面马林斯，边上有莫雷诺。啊，张璐现在打了相当于前腰的位置。莫雷诺横着，你看他速度看起来好像不快，但是步点儿、跟人和球的节奏找得恰到好处，防守球员就老跟不上他感觉。突然提速，好球啊！这边有空当，我把张璐选择了打门。还是有威胁啊！还是打门以后，其实造成有威胁。莫雷诺这边呢也有空间，其实在中路这么打也可以。两个选择啊，但是这个过程和结果啊能够结合的啊。到最佳点更完美，那当然最好。所以这样呢，同伴呢相互之间啊给予支持，也能够看出球队会有一个比较好的氛围。张璐在前几个赛季呢申花当中，曼萨诺给他更多的选择的位置呢是在边路。张鹏，这个球它本身传的线路是希望队友去前插，斜插到前点。对，要谈到这个根宝足球学校呢，张琳鹏、百家俊、曹云骥呢，都是一批的球员。他们俩今天对着，但是呢，这个张琳鹏呢，在以前呢打过中卫、边后卫，而这个百家俊在根宝学校是相当于一个后腰啊。到这个绿地申花以后，给他改造成了这个边后卫。他在这个位置上现在是确实是很有特点了。对。张琳鹏又后插上，看外围的保护，赵林，克拉特在后插上打门，有没有门前补射，居然踢飞了 啊！这是后卫先踢到的，是个角球、但是后卫这一下真厉害，对，这个位置身后又有一个前锋玩命的去抢点，能把球踢高踢起来不乌龙，哎，这是要本事。这球打得不错，高林，对，造成脱手。哎呦，这个你看，王林是想往外踢，应该是打到了这个高拉特这个脚的内侧，是弹出了这个横梁，运气不错啊，这回逃这个申花逃过一劫。其实你刚才看球高点起到这个百家俊头上的时候，其实张琳鹏这个骑着这个百家俊这个高度往上砸，这两个队员太熟悉了啊。现在很多研究绿申花这个防守当中问题的时候，就是百家俊左边后卫这个位置啊，你要放一个高个的队员起高球，啊，百家俊身高呢1.6米，你要搁一个1.8米甚至1.9米的队员呢，那真是欺负他了。
啊，斯科拉里也是觉得非常惋惜，因为下周中有非常重要的亚冠比赛任务，所以呢，这场比赛本来按照理想状态来考虑的话，广州恒大淘宝是希望既能够保持积分榜榜首的这个位置，还能够减少消耗，但是现在看起来减少消耗至少是不可能了，他们一定得在最后这一段时间得拼。冯潇霆的回传出现了失误，马丁斯带球过掉曾诚打门，哎呦，这个球差点又丢了，这是冯潇霆在回传的时候出现的失误。马丁斯的速度确实是非常有威胁，让对方很难办。郑智这个时候被换下，郑智在进入本赛季之后呢，他踢的这个时间是在逐渐的减少的过程当中，因为毕竟已经37岁了。于汉超上场换下郑智，在60分钟不到的时候就把三张牌全打完。嗯，这是刚才那个球。嗯，曾诚很好的这一点是他在第一时间切下来的时候他没有扑倒，他横着把马丁斯再往外挤了两步，就是这两步让马丁斯的角度越来越小。广州恒大这边不光要加强进攻啊，还是要注意防守，首先减少自己后中后场的这种啊主动失误。哎，这球张琳芃呢，他往前趟的最后一步，对方一上，他有点来不及了，所以他出球出得很仓促。现在恒大要解决的一个是心态稳定，不要着急啊。刚才谈到减少自己主动失误，同时呢，现在同伴的队员之间的心态要稳，不要着急啊。这种主动失误，你看有的队员呢，这种面部表情呢，有些感到有些沮丧、失望。嗯。射门次数，广州恒大队13次，4次打正，比对手还是要多得多。上届申花是7次射门。传球，郜林低点争下来，邹正，传一传，现在黄博文这位置啊，高这个郑智下去以后啊，他应该就相当于起来一个郑智这个在后场梳理、中后场梳理的工作。哟，这个球铲球犯规，一张黄牌，王硕挺，他示意自己并没有踢到，但是黄牌还是给了他。一个任意球，刚才于汉超上场之后的那个处理，他往回回的这一下稍微的有些小，确实还是铲到，而且刚才铲到张琳芃的这个右脚的踝关节正好是在支撑那一下，其实还是挺危险的，幸亏没有踩实，如果踩实张琳芃可能一下就伤了。看这球，定位球，定位球啊，于汉超罚进来，这个点是奔着保利尿来的，应该是看看谁跳起来以后干扰了一下很重要，否则的话保利尿这点呢就奔着他来了，哎，基本上没有人防守，没人干扰他。还是角球，巴特门前混战，防守队员先把球踢出来，邹正认为还是广州恒大控制，角球5-0了，然后打一下配合，认为有反击的机会，看看马林斯前场没有什么人，马林斯在等，很聪明啊，聪明要一个犯规，这两次于汉超的球队点发的很有威胁，现在压着这个防守线退的比较大，压着这个李帅啊，这个出击的空间都没了。
40的位置还是不错，可以做。好的，曹云定，好球，还有，哈，这个球防守队员是先在位啊，所以进攻队员有点把自己的身体往对方身上挂的这个感觉，裁判也没有理他。你看这个上海绿地申花队员啊，打到对方禁区腹地的时候啊，他们在禁区前做那种小配合，还真能看出这个长三角啊这个球员这种风格啊，打得比较细腻啊，向里边渗透啊，两三个人的跑位很灵活。张璐在上场之后呢，在中场这种纠缠和拼抢确实也是他比较擅长的一方面。哎，下半场早早的把恒大的这个郑智换下来，给人感觉可能斯格拉里还有想法，这可能要就是要保这个下周中的亚冠啊。对，而且郑智现在的体能呢，你要保证他第二场比赛有充沛的体能的话，他第一场可能不能踢满。是不是要越位了？是越位，越位。这关心啊，可能恒大要队员是不是要是一个有申花申诉，申花有手球的嫌疑啊。关键呢，在前面应该看得很清楚，他等一下就是，哎，第二助理举旗示意是一个越位球。确实，这个越位也比较明显，而且助理裁判第一时间就已经举了旗。而且打在身上，没有手球啊，看得很清楚，并没有手球。高球呢，马丁斯可能有点难，无论是在刘健面前还是在冯潇霆的面前。比赛踢了66分多钟，场上比分是1-2，广州恒大淘宝在主场落后于上海绿地申花，两队的分差是6分，上海绿地申花是少踢一场，恒大队16分排名榜首，申花10分排在第7。传大了，恒大下半场还是主动失误增多啊，也许是体能问题，也许是场上、这些队员的这个主要是心理、心理啊，有些浮躁啊，不要着急。如果这场比赛还没有结束，可能一个人更早的想，是不是把比分啊，赶紧尽可能这种扳回来啊。有的队员可能也想到了，现在的这种场上形势也涉及到下周这个亚冠的问题，不要想太多，啊。这种错综复杂的局面啊，还是一场一场打，不要着急。这个长得漂亮，不看超传，传球的时机可以，但是他选择的线路往前空间啊，往前给同伴输送那个啊，这个出击的空间往前，这球啊更向前直一些，就危险了。直接打门，恒大队员现在就是比较着急的这个心态暴露无遗。
个假跑。又过前面。马林斯把球停下来。这球刘健还是看得很准。肯定。其实如果稳妥一点的话，可以从边路先过渡一下。保维廖当时也是想要尽快的把球打到禁区里面去。陶金是对上了阿兰，高林左正站杆的左脚啊，好球！哎呦，这个球也是后卫帮到忙了，帮到忙，比分扳平了。于汉超的头球呢，顶向门前，但是回防的后卫，他下意识的用身体去一挡，作为一个后卫，球在自己身边，他不可能不做动作。对，但是他这一做动作正好是错开了身后的门将李帅，二比二，这场比赛意外球真是太多了。靠对方的乌龙，广州恒大淘宝队将比分追平。于汉超的替补登场确实还是挺关键的，是李建斌吧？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球邹正首先传得好。我们看啊，邹正传。到后点，于汉超头球，哎呀，李建斌这一下这帮了倒忙了。这球啊，他还不是不发力是吧？我们看一下这个球，但是确实他要不碰，有可能会打在立柱上。对，或者说这球啊，就拿身体拿他的左脚往外弹就行了。但是确实有点窝心球，这高度然后跳起来难受来得比较快，有点难受。仓促之下，只是下意识的一伸腿，这个球呢打在腿上折线起来，球进了自家球门。李建斌是恒大的旧将，于汉超那个球是奔着后脚而来，但是从延长线的这个线路来看的话，应该会打在立柱上，因为角度还是有点靠外。但是李建斌这一碰呢，正好就把球碰进了自家球门。就加上伤停补时，给恒大呢还有20分钟的时间啊。这是受伤下场的瓜林，来看一下刚才邹正这个球传的。于汉超顶的也漂亮，就是百家俊头上。于汉超其实个子也不高，但是呢，跳起来之后压到百家俊还是没有问题。一个六五，一个1.65米的个子，一个是1.75米的个子，是吧？还高出10公分呢。比分2-2。越位。在5号，也就是今天进行的是两场球，广州恒大和上海绿队同样以及江苏苏宁易购和延边富德的比赛。江苏苏宁易购现在依旧在主场0-1，暂时落后于延边富德。这个应该没有越位，可以拿到。高林，所以恒大呢，现在下半场的战术的调整呢，还是有目奏效。一个是把战术在右边后卫，再有更多的这种边路的起球，看保利有远射的机会。要打门，这脚充分发力，但是没有控制住，没有压住。更多的。另外呢，于汉超的出场是关键。对，刚才现在一个是加强右边路的进攻，同时在起球的时候，尤其传高球，就是打这个百家俊啊，左边后卫这个点啊，谁？你看于汉超刚才这个就助攻的，都是在这个。摆在那头上能够把这个头球抢下来，再要在之前张立鹏助攻上来啊，对着他这个小师弟啊百家俊那个头上的时候跳起来的头球啊砸这个百家俊，这个点都是现在身高上确实欺负了百家俊。今天比赛开始之前呢，现场还为
广州恒大的三名球员举行了俱乐部出征百场的纪念的这样一个活动。嗯，高拉特是之前就已经到了百场啊。我们先来看这个进攻，马龙鹏流入传，对方的前点解围，高拉特再把球交给队友，再传，两个传中的质量都一般。嗯。左正这球防得很干净，王连江还是申花这边的四个中场能够及时的回防到位，加上四后卫两条线啊，能够向住对方啊，防守体好球。推啊，这个推的这一步呢有点仓促，是于汉超。三个百场纪念的球员是高拉特、于汉超和梅芳。梅芳今天停赛，高拉特呢是前几天在客场对香港东方队那场亚冠是他的百场。于汉超今天有一个关键的处理球，虽然那个球最后可能不会算在他身上，但是他的头球那一下非常的重要，替补登场之后的这一次进攻呢造成对方误。简斌是紧跟着郜林，但是这个位置啊，应该是避免啊不犯规。在中后场这儿，尤其中卫的防守呢，还是啊要稳健啊安全。就是邹正，后了一下往里走，哎，这个球犯规了，犯规了。申花的二十五号王林，一个假传的动作一扣，王林知道这一下不出脚，让他趟一步进禁区，寻王守挺那儿也不好办。回到自己老东家，尤其在天猫体育，因为当时他一直作为恒大的替补的守门员啊，这场能够代表客队啊，在以往的主场能够出场，肯定会有争取有好的表现啊。啊，这力量太大，这个球千万不能发太多的力，因为距离太近。哼，你看，斯格拉里也不满意，这个球你不能踢那么大劲儿。难道于汉超是想射门？从发了力的角度来看的话，有点像是直接打门。就看，哎，马丁斯啊，下半场体能又在下降啊，脚底下这个对球的控制已经不是很好了。所以他在前面要拿不住球的话，这个申花的队员在后边死守啊，这个压力是太大，就太大了。再加上恒大呢，经过调整之后，张天鹏的解放和于汉超的出场，把这个边路释放，一旦边路释放开的话，申花防守压力就会非常大。同时，他边路进攻呢，能够避开申花在中场中路的这种拦截。是啊。张璐，这球是攻方队员压人，张天鹏交给高拉特，现在有郜林啊，于汉超，边路形成一个三八五的局面。还要走右边，哎，对，主攻右边。看来，假如里有人跑出空档，把防守的体系给他扯乱啊！现在是往里跑啊，这看没有空档，没有空间。左边，
还是一样的动作，但这一次王林留了一手，小角球。那右路呢是几个人组合的进攻，左边呢是给邹正更多的传中机会。申花对这个恒大的定位球的防守啊，太靠近球门了啊，点下来。哎，那首先上呢，其实李帅的身高1.9米，他的特点呢还是擅长出击的。你这样呢压的守门员呢没有出击的空间，啊，这样李帅的特点也受到了啊，让自己的同伴受到了限制。申花刚才在球门区域内有4个队员。那基本点都是起到后边，啊，就是刚才没看到白兰军的位置，基本的点都打到高球，起到白兰军的这个位置。高林，他现在拿到第一点的成功率还是挺高的。嗯。诡异进来，这又是角球，俩队员一下去压力大了，这时候咬着牙也要站起来。对，要队员确实要吃透这个规则的精神啊，而且是对方的这个角球啊，这个确实拼了啊，俩人拼在一起，同伴撞在撞，俩人撞在一起啊，都很聪明。嗯，就是忍着痛也得站起来，这时候队医不能进来。是，广州恒大队的角球，黄博文前点外围，海家俊，好球，观察得很清楚，这传得很到位。孙世林，莫雷诺，哎呦，这要吃牌了，这是个战术犯规，因为一旦莫雷诺下一步再触球的话，可能就是个直传，马林斯那边已经跑出空档了，所以冯潇霆估计心里都想好了，这下无论如何不能让过去。其实莫雷诺脚下的控球能力很强，尤其你扑的啊，他一个步伐，这个大脚下频率，他起来以后这一步啊，他趟过去以后，不是像说马雷诺已经前插了，趟过去就可能传出来。又是前场定位球，今天在面对对方前场定位球的时候，曾诚吃了好几次苦头，这一次他选择出击，但是曾诚出击的时候应该是撞到了自己的队友，撞到郜林了。恒大现在知道时间是很宝贵的，所以这个球也越位，发的队员越位，所以无论是郜林还是曾诚，两个人都咬着牙赶紧起来，球是最终由郜林顶出去的。越位，觉得
本轮呢，另外一支积分16分的球队广州富力队是在5月7号周日的时候要客场对阵山东鲁能，那场比赛也不好踢。上海上港的比赛呢是明天，主场对阵贵州恒丰智诚。而上港要飞到澳大利亚客场啊，要打这个悉尼巡游者，所以也很辛苦。下周赛程要想避开这个两支中超球队的碰撞，也就是上海上港客场要，他因为要是小组第二要客场，看这球。卡拉特，闪开角度，有威胁！哎呦，球打到立柱上，又弹回来。保利尿在跟上的这脚射门，这是机会，再打球进了，这是机会。又是于汉超，现在替补登场，成为于汉超出场的主要方式。但是替补登场之后，往往打进关键进球，也成为他的招牌。对啊，3-2，这个球连续3次射门都差点破门。对，第一下打到立柱，第二下是站在门线上后卫头球补出来。第三下实在是挡不住了，3-2。上下半场各有各司一方的这个一波三折，恒大继续的这个下半场，可以说80分钟之后了不起的哈、广州恒大。2013赛季曾经还有一段这个是这个在这个天体的最低消费啊，但是这第一下回来，我要跟上。第二下门前补回来已经很不容易了。这个李帅尽了全力了，你看手。古门的这个百家俊啊，像守门员一样，啊，身体倒地扑这个球门的这个近端。第一下给高拉特的传球就是约翰超传。哎，这没有办法。3-2，哎呀，这教练席上一片欢腾啊！这个比赛踢得太不容易了。本来今天可能想能不能够尽量少用消耗来。获得最好的结果，但是呢，今天的消耗可真不小。对，毛剑卿这个时候出场换下孙世林，博伊特这边不服气啊，对，撤一个后腰加一个边锋，这也是博伊特手上的最后一张牌。毛剑卿，哎，小毛上帝利用最后一段时间多给他送送球。哎，手上开始有动作，但是这个不，这个搁在50%的啊，球呢也没有在莫林特的控制范围之内，江苏苏宁在主场追平了比分，1-1。进球的又是特谢拉。但是对于江苏苏宁来说是要。在中超赛场，要是要对冠军啊保持的这个竞争力啊，保持的对这个冠军和这个亚冠的挑战跟竞争的，主场拿1分应该是不知足的。不知足，而且以他前面的这么7轮比赛，包括今天第8轮的比赛丢掉的分数来看的话，今年他要争夺中超的冠军可能难度非常大。对啊，尤其是这场比赛，如果恒大要赢下来，又拉大分了，已经19分了。防守的球队要如果积19分，江苏苏宁现在才积3分。对，这个差距是难以弥补。从这个苏宁从这个顺天接手以后，这两个赛季这个大投入都是要在双线作战上要争取要夺冠的。足协杯上个赛季也是被恒大2回合在这个南京的这个奥体中心被恒大夺冠，确实有些。其实他第一回合客场1-1形势很好，但是第二回合2-2，恒大是多一个客场进球，最后被恒大夺冠。江苏苏宁一共是目前中超16支球队当中仅有的2支没有取得过胜利的球队，另外一支是河南建业。比赛已经踢到了常规时间的最后1分钟，广州恒大投保是3-2，再次在主场将比分扣住。他们本场比赛曾经是1-0领先，然后呢被对方追成1-1，又1-2落后，最后追成2-2，现在又3-2反超。这场比赛打的是格外的好看，
不过这场比赛对双方的消耗都挺大的。那绿队申花的下一轮的联赛对手是山东鲁能，像绿队申花和上一轮的联赛的对手是山东鲁能，但是呢，那场比赛被延期了。江苏苏宁易购下一轮的比赛的对手是。只有四分钟的时间，看看恒大采取的策略啊，他们现在已经领先了，是继续加大攻势，还是啊掌握控球权？阿拉克向前加速，这个球他始终没有甩开李建斌，反而给了恒大的进给了这个绿申花的进攻机会。现在毛剑卿在场上，毛剑卿。马丁斯就给冲了，他这是没看见，哎，这是犯规了。马丁斯没看见，但是同时呢，这个位置又赶上他必须要用右脚来处理，对，也难一点。其实刚才你看毛剑卿传出了这个曹云定啊，快速的插上，中间已经空了，哎，空了。刘健刚才这个防守吃到了黄牌，这是今天广州恒大的第四张黄牌，到目前为止双方总共已经吃了八张黄牌了。这个比赛确实踢得非常的激烈。又是一个定位球的机会，前两个绿申花的这定位球全是瓜林来发一个主啊，他一个直接打门得分，第二个是这个马丁斯的补射，但是瓜林呢因为受伤现在也不在场上，看是不是由曹云定啊来主发这个定位球，毛剑卿也要注意，哎，身体接触，身体接触之下有些身体上的这种冲撞和推搡，哎，谁吃到黄牌了？莫雷诺要吃黄牌就下去了。嗯，莫雷诺身上有牌啊。嗯，莫雷诺被罚下。莫雷诺此前是吃到过一张黄牌的，在这一次禁区内的无球状况之下的位置争夺当中呢，又因为手上有动作被主裁判关兴出示了黄牌，这样的话在伤停补时阶段莫雷诺被罚下，两黄一红的话，可能他这个动作还不是应该不会有追加处罚吧，对啊，就是正常的停赛危险，那外围布拉特跑过来点 了、哎，还有点，还有往前打，高林，高林中间也是冲的，高林，哎，看到了，那是冯潇霆吧，哎，这球传得不好，球还没出界，还没出界，嗯，传出来，保利尼奥，哎呦，犯规了，真是你看谁到百家啊，百家军这点起来是压着是骑着身上去往上顶，百家军这防守确实，这防空对他来讲难度非常大，所以以前啊有个说法，百家军是擅长于打后腰的位置的队员啊，你要是搁到后腰呢，一般从正面的防守呢，这个起高球的点一般是过了他这个点到两个中卫，嗯，要搁到边后卫的时候啊，球起到后点的话基本上是很难啊，哎，高林这个球蹭到了一点点，百家俊所能做的呢就是不让你在最好的起跳点起跳，我们来看一下刚才发生了什么，哦，这胳膊肘啊，要是这个动作吃到黄牌应该没什么问题，他抬肘打在了张林鹏的脸上，这个动作吃黄牌没什么问题，嗯，不过他身上有一张黄牌了，你要这个动作如果在一些比较敏感的比赛当中，这动作本身都够得上红牌的这个标准，对，因为他抬起胳膊肘而且是向后击打的状态，裁判是给了第一张黄牌，然后累积两张黄牌将莫雷诺罚下。其实刚才咱们谈到百家俊啊，百家俊呢说在那个叫当时跟宝足球学校或者是上海东亚，这个，东亚的时候呢，打后腰位置啊，有一段被称为是中国的这个中国的卡纳瓦罗嘛，嗯，又可以打中卫啊，又可以打后腰，嗯，比赛的四分钟补时时间已经踢满了，主裁判要适当的再给一些时间，现在呢，广东恒大淘宝是3-2的领先于上海绿队申花，而且申花在场上少一个人。
出球点往回传。少了莫雷诺对申花的影响太大了，少了一个拿球的点，好机会，3-2的局面，好球，哎，点的有点大，好，这个时候比赛结束了，主裁判关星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在一场非常精彩的比赛当中，广东恒大队最终是3-2在主场击败了上海绿地申花，这样的话他们应该可以保持在积分榜的榜首上。好，这场比赛最后呢是3-2，广东恒大淘宝战胜了上海绿地申花。这场比赛呢对于两支球队来讲应该说消耗都非常大，没错，再加上周中有着两支球队都在这个足协杯的比赛当中打了客场，所以说这场比赛踢下来队员们恢复起来可能要费一点功夫。对，工长您看这场比赛您怎么做一个全盘的解读？上半场呢挂了两个定位球啊，使这个比赛变得复杂，一波三折。恒大呢下半场呢对于汉超的使用，我觉得确实啊显得这个斯格拉里教练员对恒大啊认知的深度和他的这个老练。再有呢恒大呢战术安排下半场呢一个是把于汉超换上去，这个球呢是李建斌的乌龙球。再有呢就是把张林鹏搁到右边路，就是使得在后防线张林鹏可以助攻，于汉超呢在边路形成突破，而这个邹正在左边路的这个传中球啊也是打到这个百家军这个点啊，在空中当中这种传中球啊质量啊在提高给大门压力。这个球确实恒大在禁区里边啊这种对球的保护二点球判断不断的这个有补门射门啊，造成了这个申花赛制失分。无论如何李帅尽力了，百家俊在门里边两次的补门啊也看出申花队的顽强。这时候呢又是于汉超的站出来啊，于汉超的冷静啊在门前的这种补射啊，于汉超现在是超级替补。所以他的斯格拉里边的使用呢，虽然他人员的轮换有限，但是他的使用呢还是比足够老道。我们看看下半场，在调整变化了之后，广东恒大队�迅速占据了优势。对，射门次数22-7，射正是9-3，这些优势在中场的时候还没有那么明显。没错，也就是在下半场，他们解放了张林鹏，上了于汉超之后，整个状态开始逐渐的恢复到主队控制的这个轨道上。对，最后的控球率呢也是多出12%。一个是恒大的人员调整做得到位，再有呢，无论如何瓜林呢。这个受伤迎上下去以后呢，这个绿地申花呢在中场的这个阻截能力攻守的平衡性呢明显的不如上半场，这也是造成申花呢下半场比较被动的一个主要因素吧。好的，现在领头羊广东恒大拿到了3分，继续保持在积分榜榜首的位置上，本轮的比赛呢也将陆续的就展开，下周中广东恒大还有在主场和水源蓝翼的亚冠比赛的任务。好的，观众朋友们，这场中超我们就为您转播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感谢公众场的精彩点评，观众朋友们，再见。再见。体育世界由金钻品质荣耀之水娃哈哈纯净水众泰 T600 汽车联合特约播出。众泰 T600 行止有度，视野无疆，众泰汽车。